小朋友们好，我是佩奇。今天月姐姐又给我带来了购物精灵的百货商店玩具。哇，这么大的商店需要摆放好多的东西，小朋友们快来帮帮我吧！哇，好气派、好精致的百货商场。看，这里有漂亮的橱窗，这里还有电梯呢。我们去看一看里面吧。哇，这里不光有直升梯，这边呢还有扶梯。好了，那把我们的东西都摆上来吧。接下来就把这些商品小精灵们都摆放上去吧。我们来看一看这个购物袋。哦，它里面还有东西啊。这是一个小饺子，它的名字叫胡母。这里面每一个精灵都是有名字的哦。来看看这个。哇，这个是一个苹果糖，它叫苔丝。哇，这是一个奶酪，它叫路易斯。好了，把这些东西都摆好吧。我们先来摆放上一层，看这里呢是鞋子的展示区，我们把球鞋、莎莉放进去，放在这儿吧。还有中筒靴莱恩，平底鞋安妮。这边呢是试衣区，试好衣服呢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滑梯。下边的这一层呢，我们把漂亮的帽子摆上去。这个是棒球帽，这个呢是贝雷帽，很时尚的。这个是宽边帽，这里还有渔夫帽呢。买完帽子之后呢，这里还有小镜子，我们来照一照。这个区域是小朋友们最喜欢的了，因为这里呢放的全部都是好吃的。把苹果糖放在这儿。还有奶酪，这里呢，我们来放一些面包，马卡龙，羊角面包，还有切片面包。把小电视蒂尼放在一个非常显眼的位置，放在这里。终于收拾完了，回去好好休息一下，明天就要来迎接顾客了。啊，走喽！佩奇刚刚离开，这些小精灵们就像炸开了锅，激烈的讨论开了。先开口的是莱恩：“嘿，伙伴们，你们猜，明天谁会是第一个被顾客选走的商品呢？肯定是我，我长得可爱就不说了。小主人穿上我之后，会让他的脚特别的舒服，当然会是我了。我肯定是第一个被小顾客选走的。”平底鞋安妮刚刚说完，电视机蒂尼就有些不乐意了。安妮，你也太自信了。我觉得第一个被选中的肯定是我，看我多酷！而且我这里有小朋友们爱看的动画片，还有大人们喜欢看的电视剧。第一个被选中的肯定是我，没问题的。看，你们都想错了吧？不管是大朋友还是小朋友，都是非常喜欢吃糖的。我绝对是第一个被选走的。球鞋莎莉好像对他的伙伴们讨论的这个问题并不感兴趣，他更喜欢的是这个滑梯。哇，太好玩了，超级刺激的。选中吧，卡帕斯。如果被顾客选走了，就不能在这里欢快的玩了。嘿嘿。在他们的讨论声中和嬉闹声中，来到了第二天，佩奇也要来上班了，小精灵们也要来迎接顾客了。那今天谁会是第一个顾客呢？他又会买一些什么呢？你好，莱德，欢迎光临。需要些什么？随便选吧。你好，佩奇。莱德觉得这个贝雷帽特别的漂亮，他想买回去送给天天。天天戴上它一定会更加的漂亮。哇，早上出来的太早了，还没有吃东西。诶，那边还有面包呢。哇，这里还有电梯。好，去楼上看一看。电梯有一些小，刚刚能装得下莱德。哇，这个棒球帽好漂亮啊！可是电梯那么窄，怎么拿下去呢？莱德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帽子放在这个小滑梯上面。哇，太棒了！棒球帽自己坐着滑梯就下来了，放到购物车里。好了，去结账了。
佩奇，请问这些东西一共多少钱呢？这些一共是100元哦，莱德。好的，莱德付钱喽。谢谢你，莱德。不客气，佩奇，再见啦。美嘉妈妈带朵朵出来逛街。哇，那款包包真漂亮。哎，口红的颜色也不错。一定很适合我。过去看一下。哇，好精致的一个手包啊！好，把它放到购物车里。再来看看这个口红，玫红色的口红，抹上它我会显得更加的优雅。真是喜欢，放到购物车里吧。妈妈，我都饿了，我们什么时候走啊？宝贝儿，你饿了，妈妈去给你买一些面包。苹果糖，妈妈我不要吃面包了，我要吃这个糖。好吧，那我们就要这个苹果糖吧。把苹果糖给小朵朵拿下来喽。哈哈，我要吃一口糖。真甜呐。嘿，美嘉妈妈买完了东西要去结账了啦。请问佩奇，这些一共多少钱呢？你好，美嘉妈妈，这些东西一共是110元。美嘉妈妈拿出了110元钱，要付给佩奇。佩奇收钱了。谢谢美嘉妈妈，欢迎你们下次再来哦。一定会的，那下次再见了，佩奇。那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的购物精灵豪华时尚小铺就玩到这里啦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记得订阅我们哦。好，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